股市七亏一平二赚的根本原因呢，还是在于不知道股市的高低，这个老读者肯定都知道，对吧？那么股市顶底部的识别直接决定了投资的成败，进而决定了投资的收益率。所以呢，我们第一件事肯定是要研究美股的底部在哪里啊。好，那么这一节就会讲说如何识别美股周期，现在美股走到哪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微微庄主，在财经领域呢深耕细作超过10年，在这里呢我会分享给大家我的专业知识、我的见解、我的经验，帮你们在投资的路上少踩坑，多赚钱。好，我们看，这是我们是不是大家很熟悉哈？黑色的底，然后蓝色的线呢是标普500的行情线。我们可以看到，我们用橘黄色的线代表着超短周期哈，超短周期，用灰色的线代表短周期，这还不是中周期哈，这只是代表短周期。我们可以发现什么？美股的市场依然是跟中国股市是一样的周而复始的活动，而且呢，这些周期相互的嵌套，其中呢，在去年底的时候，10月份创下了最低点，我们可以看到哈，灰色的线创了2个低点，跟 A 股是一样的，然后这2个低点同时叠加着超短周期的低点，产生了一个这一轮股市的低点，从那一次触底的第2天开始就上涨了。好，如果说我们用方程去拟合灰色的线，下一轮市场的快速上行有可能是2024年的1月到10月，明白我的意思吗？这个老的读者应该没有什么理解难度哈。本质上就是我们用模型又去想办法提取了美股的周期，黄色的线是超短周期，灰色的线是中周期啊，就是我们 A 股这种短周期吧，是吧？然后通过主要，如果你看灰色的线，它抓底部抓得非常准，只要它触底就是美股的底部。如何识别美股的底部？就是看这个灰色的线。好，那我们讲说美股经常性的10年牛市是不是只识别底部就 OK 了呢？就是我们顺大周期嘛，顺大周期逆小周期什么意思？既然你经常是10年长牛，是吧？那我就逆小周期，只要寻找底部去交易就好了，寻找底部去买入就好了，然后长期持有 ，OK 不 OK 啊？我们看哈，仅仅识别美股的底部还是不够用哈。美股的周期走得比较长，虽然也有10年牛市的情况呢，可是呢，当它触到像灰色线这种级别的顶部哈，等一下我们还会看啊，灰色线其实它识别底部很棒，顶部的话我们还需要配合长周期模型哈。我们看说顶部的时候，典型的顶部像1929年的时候，股市单日暴跌25%啊，1987年单日暴跌20%多，2020年整个2年暴跌了80%左右。2008年呢，从高点到低点下跌的也有57%左右。2020年呢，在4个交易日下跌了30%多。那么识别顶部的重要性是非常非常大的。好，如果说我们不去识别美股的顶部，我们会发现可能你好多年的投资都白做了，就开心几年，然后一招打回解放前，对吧？好，那么我们看了如何识别长周期的顶部，那美股的长周期顶部必须用长周期的模型来识别，所以它跟 A 股不太一样，对不对？ A 股的话，我们用一个短周期的模型，同时可以识别底部跟顶部，可是美股呢，怎么样？我们要用长周期的模型识别顶部，然后用短周期的模型识别底部，懂吗？好，那么我们看我们还有什么一些新的发现哈？我不知道老的读者有没有还记得这个东西，记不记得？这是美股的周期，我们开发的。我们当时开发出来的时候呢，这个东西是在这儿，差不多，记得吗？还没有到这个顶部。好，然后这个模型我们就忘记了。
当我最近把它拿出来的时候，发现它其实已经精准的识别过了美股2021年的顶部，2021年的顶部，看到了吗？当我们把数据全部更新以后，我们发现这个顶部已经其实识别了。好，那么我们看，当我们把它做出来，就是其实本质上就是说，你这一条线是趋势线嘛，对吧？我们去趋势之后，这就是它的，看，这就是它的顶底部，长周期的顶底部识别，我们可以很清楚的看到，它可以识别出来2000年的那一次顶部，还有1970年暴跌前的顶部，还有这一次的顶部。好，大家肯定觉得很奇怪了，难道你把这几个顶部放在同一起类比，你的意思是说现在美股长周期的顶部已经到了吗？对不对？我相信很多读者应该是有这个疑问。怎么讲呢？我可以跟大家讲，就是从我目前的认知从我们目前所有的模型来看，美股在长周期的级别确实是到了顶部了，可是呢，好消息是什么呢？美国经济还没有真正的衰退我们用芝加哥全国活动指数，还有这个金融压力指数他们这两个怎么去看呢？就是说，当经济衰退的时候，这个压力指数要高于0，然后活动指数跌破0。我们为了让这个数据更敏感一点我们让这两个数据相减，就得到了这个图。可以从历史上看到，就凡是他们两个在大幅度往下走的时候，看这里是前期先往下走，你看它是会提前识别，先往下开始走，然后就会产生经济的衰退。就目前来看，他们还在往上，看到吗？说明什么呢？说明美国经济现在还没有衰退呢，它就会支持二次的短周期的二次冲顶。我们看我们刚才看这个短周期模型，看这个灰色线了吗？灰色线并没有冲顶，所以我个人认为美股的话应该还有一次机会，就是我们讲说到2024年的1月到9月，1月到10月，有可能是最后一次的机会，最后一次机会。然后呢，就是这样的过程，好，我们总结一下我们讲说，通过我们开发的模型呢，可以看出来，美股的短周期仍然在冲顶，等到短中长周期共同冲顶后，大概在2024年的下旬，美股有可能迎来损失购买力的15到20年。